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喜欢打上海敲码的凯哥，视频每天更新，欢迎大家收看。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给个点赞或者关注一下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同时，祝愿所有刷到视频的小伙伴们都能接到好运。看一下第一副，这个牌可以说是起手天牌啊，三对制牌在手里，还有一克子9万。来得好就是混碰了，这个牌不存在过桥了，上家的蓝风直接碰。这个牌我选择先打个一万，迷惑他们一下，而且这个一万对我来说没什么用。就算靠搭子，4万靠解就行了。现在就是一上张，这个牌对我来说最好还是洞悉风都能碰到，内心更想去做混碰，但是没想到摸到5万了，那这个牌只有上听，三个花的混一色，听洞悉风对倒。下家打西风点炮，四个花20分，加个苍蝇27分。下家如果找一圈打西风，这个牌我相信应该会有很多人都不会选择去上听，总归会等一等混碰的机会。看一下第二副，起手只有一个花，这个牌缺搭子，缺个将。上来把四大天王都打掉，这个牌还真的没想到用5万做将，那就打掉8条，靠个搭子就能听牌了。牌还是比较简单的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下家打的牌，明显是有想法的。这个牌我们就不用调制来靠搭子了。本来想着两条赶紧逃，没想到下家动我两下，现在西风剑一都不敢轻易的打，先打一张9桶吧，靠了个3桶听牌，还是相当不错的，一个花听25桶，下家也听牌了，压力来了，还好对家打5桶点炮，一个花4分，加个苍蝇10分。看一下最后一副，6条以来，这个牌肯定是开一对。两进张的牌型，这个牌看样子对家在创业，对家应该是在做筒子。我这么多筒子，他做筒子估计不太好做。现在多对子了，这个牌选择开掉一对9条，9桶留在手里。有点不上张。总算是进了一张，现在就是一上张了。筒子是抓紧跑，对家只剩4张牌了，还好摸5条上听，这个牌摸条子上听是最开心的。感觉5、8万相当好，这个牌5、8万好像没人要，因为觉得上家在做碰碰胡，本来以为他手里有5、8万对子，没想到上家手里也没有5、8万，我的牌全在牌山里，
这个牌如果胡不过对家，这一场麻将基本上也不用打了。七张牌在里面，可以说是猫猫多。上家和下家都想来点我，但是他们手里没有啊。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呀，想点都点不掉。不是凡尔赛，这个牌还真不想他们点。下家打5万点炮，四个花10分，加个苍蝇20分。